看到评论区有很多小伙伴呢还是比较喜欢这个奥特曼的橡皮擦的呀。那昨天呢我只拆了两个呀，没能中到隐藏款。那我今天呢决定去我们这边卡片市场，看看我们这边卡片市场有没有到货这个奥特曼的橡皮擦吧。我去直接搞个一盒回来，看看能不能中到隐藏款。咱们现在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出发。现在我已经到了，咱们直接来看看。哎，这个应该就是吧，因为呢我看到这些肉啦。昨天呢我拆的是一小盒一小盒的呀，没想到这一整盒是这样子的包装。我们来看看24个英雄角色73款橡皮人偶。那好了，今天呢咱们就先买一盒吧，我就选这一道盒，不知道能不能中隐藏款呢。咱们现在就去付钱回家把它拆开吧，走。 Later。 现在呢我已经滚回家了呀，那咱们就废话不多说了，直接开拆吧。我真的希望这一盒里面能中隐藏款呀，不然我还得去买一盒呀。来，直接从这里扣开，我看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12个，这个是个啥呀？哎，这个有点像那个大的说明书。哎，这个每小盒里面呢不是有个小的吗？这个应该是个大的收藏图鉴。来，直接把全部拿出来，直接开拆，看一下。第一个，哎，筋骨桥啊 ，XP 卡筋骨桥。不得不说呢，这一次这个新卡种 XP 卡做的还是蛮好的呀。来，下一个，嘿，会是隐藏吗？嘿，是托雷基亚，感觉还行，但是我想要隐藏。看一下这个，哎，红色的，是 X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嘿，会是隐藏吗？是银河。哎呀，这个应该是隐藏了。嘿，隐藏隐藏，哇哇，真的是隐藏。哎，这个是小隐藏来的，捷德尊皇形态。哇塞，可以啊。下一个，看这个，哎呀，不是隐藏呀，欧布原生。其实吧，不给我来重复的就好了。看一下这一个，刚刚说完了，怎么又来了一个欧布原生呀？哎呀，看一下这个，哎，是隐藏吗？是迪迦的复合型，没有两个了呀。看一下这一个，是 X。下一个，看看，嘿嘿，哎呀呀，泽塔阿尔法装甲，这个昨天我猜出来过吧？看一下最后这一个，哎，好像是隐藏。哎，是不一样颜色的筋骨墙。哎，漏猜了一个呀，看一下这一个，又是迪迦复合型。那我呢，把这个今天猜出来的唯一一个隐藏款给拿出来给你们展示一下吧。哇哦，是有点不一样。哎，你们看，其他这些普通款呢，它是不是透明的？这个隐藏款呢，它是有点带透明的呀。那很多小伙伴问我呢，这个奥特曼的橡皮擦好不好用？那今天呢，就给你们试试吧。来，先写几个字吧。这个你们应该认识吧？来，现在看一下好不好用。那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我觉得话和普通橡皮擦应该是差不多的。那还有小伙伴呢问我这个橡皮擦的质量怎么样，那我再给你们试试。你们看，刚刚这个关节都被我扯到发白了呀，也是扯不断的。看来这个质量还挺不错的呀。其实呢，我感觉这里面橡皮擦好是好，但是呢，我自己感觉哈，这里面的新卡种 XP 卡才是主角吧。我个人感觉的话，我还是喜欢这些卡片多一点，嘿嘿。那刚我看了一下，这个奥特曼的橡皮擦呢是隐藏款的话，它这张 XP 卡也有带金沙效果，你们可以看到吧，也是非常的帅呀。那剩下这些呢，我就不拆出来了，我想和这个包装一起送给我的粉丝们啊，因为有这个包装呢，也不怕里面的橡皮擦弄脏呀。然后呢，今天是没有中到特殊隐藏呀，我是中的这个，这个应该算是小隐藏吧。那我改天呢还会去买它的四五盒的，我就不信中不到特殊隐藏款的永恒材料特领券。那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你们的点赞呢就是我更新视频的动力啊，小伙伴们在看视频的同时，别忘了给我视频点上一个赞哟。